为着对县内结婚超过50栋以上的阿母表达敬意，学习因如何来维持婚姻。县府举办111年度金婚、钻石婚、白金钻石婚以及中青敬老楷模表扬大会，场面是真热闹。会长南投县长林明进、国民党南投县长候选人柯秀华，甲泉州金婚楷模代表做伙来点喜酒，切鸡蛋糕，祝贺长寿健康。一年一度金银婚、泉州婚、白金泉州婚以及中青敬老楷模的表扬大会，在精彩的歌舞表演之下，闹热进行。啊，我们非常恭喜啊！我们南投县啊，有这么多的哈、哦、结婚啊，啊50年、60年、70年的这阿伯阿姆哦，他们啊都可以说都过得非常幸福的日子哈、哦。啊，儿子也都非常的孝顺啊，啊，所以他们今天啊接受表扬啊，县长啊这边恭喜啊，我们接受表扬的。啊，这些阿伯阿姆哦。随后，在县长林明进的率领下，中寮乡泉州婚楷模廖学良、廖丹阿甘代表受奖人员点起一切鸡蛋糕，切下幸福的蛋糕。执子之手，我们已经走过了风风雨雨的60年，接下来的日子呢，一定能够更幸福、更美满。阿伯要白头偕老，唔那是爱互相恩爱。也要健康长寿。国民党南投县长候选人柯秀华表示，他的精神值得作为大家模范。所以秀华在这里抱着感恩的心情来祝福着这些大人。啊，像我讲的，我今年吼会当讲来参加着，心中嘛就是感慨，因为我还没结婚，所以这个奖项是我永远都拿不到的。所以看到这些长辈这么的恩爱，我们心里面呢更加抱着这个祝福的心情，希望这些长辈呢可以恩恩爱爱，白头偕老。南投县有31对白金泉州婚楷模，339对的泉州婚楷模。591对的金婚楷模，乡长管理员祝福大家白头偕老，长长久久。特别祝福咱在座吼，那个受表扬的吼，大家当身体健康，事事顺心，大家手牵手，心连心，共同吼，创造吼咱的美满的家庭。我来大家讲，婚姻的维系吼，非常无简单。我今年才结婚第12年吼，所以我要38年吼，啊，甲我的太太吼。做下来拍拼努力，才有法度机会，甲共同咱其他的长辈吼，做下来才接受群众表扬吼。你们是值得我们效法的一个典范，你们是让我们台湾非常好的一个那个孝悌的文化的一个传递。透过活动的举办，除了让大家了解维持婚姻非常的不简单，嘛让大家学习这段长辈的人生智慧，还有长寿的秘诀。记者黄龙坤采访报道。